雷霆，那巨人对我的定义是什么？跟定缘是什么？在小时候呢，一想到巨人呢，我就会想到是童话里面的巨人，就是很大的人，然后很有那个 power 的。那现在对我来说，巨人其实有很多很多不同的定义，一个很有 power 或者是很有大能量的，他也算是巨人。所以呢，对我来说，巨人是一个非常有影响力、很大及很棒的一个人才叫巨人。